雪浓鱼菲力是很适合拿来料理的一项食材，去除排斥的菲力呢，它可以很方便的切成蒜蒜片。那蒜蒜片呢，切越薄，它的口感就会越好哦。雪浓鱼川烫呢，可以去除杂质，让汤头更干净。接着冷锅下麻油，放入切好的姜片，姜片可以慢慢的煸它，小火的煸至卷曲。那冬天呢，吃姜片暖暖胃是件很舒服的一件事情。接着加入高汤跟米酒，可以依照个人喜好不同，加盐巴或是糖。大火滚煮，去除酒气，放入少许的枸杞。那雪浓鱼菲力呢，肉质 Q 弹有劲，较耐煮。那没想到雪浓鱼也能做麻油料理，大家一起来动手试试看吧。